剑外忽传收蓟北，初闻涕泪满衣裳。却看妻子愁何在，漫卷诗书喜欲狂。白日放歌须纵酒，青春作伴好还乡。即从巴峡穿巫峡，便下襄阳向洛阳。闻官军收河南河北。唐代，杜甫。语意：剑门关外忽然听说官军收复蓟北，乍听到止不住的泪水洒满了衣裳，回头看妻儿的愁容不知去了何方，胡乱收拾着诗书不由得欣喜若狂。白日里引吭高歌，且须纵情饮酒，春光正好伴我返回那久别的故乡。立即动身穿过了巴峡，再穿过巫峡，然后经过襄阳，再转向那旧都洛阳。